今天受邀来参加我朋友公司的年会啊，好像说是他们还要举行个包饺子比赛，让我当评委啊，说我现在是美食博主。这家年会都开到希尔顿酒店里了，看来规模是不小啊。这个区域应该就是饺子大赛的现场了啊！这场面非常的热闹啊，而且无论是大家的着装还是场地的装饰，基本都是以红色为主，真是年味十足啊！各参赛队伍已经是开包了啊，这整的也太像样了。原本我还以为大家就是随便凑个热闹玩一玩呢，没想到这么正规，瞬间我是压力山大呀！而且还有现场主持人一直在给大家加油，并介绍每个参赛队伍的进度。洪总给咱介绍一下今天比赛的规则。今天我们比赛分2轮，第1轮呢，大家自己准备的食材，各种色的饺子皮儿，然后我们比的是颜色、味道，然后第2轮呢是统一提供食材，比这个速度手速，比速度啊，所以比2轮。对。OK， 行了，我明白了。这个面颜色和的挺有特色啊，这个是鸿运当头的，粉色饺子啊，这我第一次见过，这跟衣服都配上了，看到没？手拿把掐的，这个队名挺横啊，潘叔啊，也是咱东北老乡。这一看是非常利索啊，手法非常利索。这边的饺子包的这个花边就不一样。哎呦，我去，这个我得学学呀。看我们谢姐左右开弓，2只手上。哎呦，这一看就有功底，这个龙马精神，我弟弟在这呢，我才发现呢。3个色啊。这个大高个啊！这边是我们北京联谊会的福满迎春队统一定制的这个围裙。哎呦，好，我穿的好红火呀！佼佼者联盟，这个名起的很有创意啊，这名啊，这是蓝色的皮啊，各种颜色。好粉嫩的这个，这是我们的2号雷霆嘎嘎队，跟雷霆嘎嘎有一拼了，这绝对有一拼，这直接就国际化了已经。福至新年队 ，Let's go！ 已经煮上了，那我等会儿就等着吃了。你别说，还真是给我们特地弄了一个评委席，这整的也太正规了，都给我干紧张了。第一盘已经上来了，谢谢。每个评委面前都有这么一个单子啊，这边写的是每个队的名字，味道、口感、色型。食品卫生，哎，这很重要啊！环保节约，总分是100分，然后看看我们能给到多少分。那等一下我就先品尝一下第一个完成的雷霆嘎嘎队啊！这是鸿运当头队来了。颜色这块是让他们给玩明白了啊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马卡龙呢。舀个小粉啊，粉嫩一点的。我这里边这虾好大呀，这虾好大一个呀！韭菜，应该还有。肉这是，好鲜，而且这颜色啊，这颜色绝对是到位了。这个，不错。哎呦，雷霆队的饺子可够大的啊！这个，这个是3鲜，鸡蛋、韭菜跟猪肉啊，没有虾仁，就比较地道的3鲜馅，但是有一丁点咸啊，对我来说刚好，因为我口比较重，但是我觉得对很多人来说有一小点咸。福至新年队 ，OK， 先尝，好的，现在尝。大厨一定要求我现在尝啊，这说明是绝对是内行，讲究深热热对，来了，刚刚烘的，刚刚好。虾，白菜是吧？然后猪肉，一点点韭菜，有一点韭菜，对，鲜为主，北方的3鲜粉。我还真没吃过这个搭配，不错。我尝尝我弟弟这队的啊，必须的，龙马精神，我必须来这个。咱尝尝这龙马精神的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这个黄色的这有啥货的？胡萝卜，哎呦我这也太健康了啊！绿色的是菠菜，满的维生素啊，我尝一尝。哎，这味儿啊，猪海参和虾，还有猪肉。你这个料太狠了，这料啊，这可以，马上找分。接下来是北京队的啊，咱尝一尝。哎呦，这饺子也不小啊。这里边有茴香，好像是啊，这有茴香，有猪肉，味道比较特别。手拿把掐队的来了啊，尝一下啊。这好香啊！这个，我觉得这个就是油要大一点，就是你包饺子嘛，对吧？肉多油多，就感觉特别香。这个比较适合我的口味，这个。现在是福满迎春队，据介绍说他们今天和的馅儿是非常的独特，玉米跟火鸡馅的饺子啊，这个听都没听过。那现在咱尝一尝，看看是什么样一个口感，什么样的一个味道。火鸡加玉米的，一点猪肉没加。Turkey and corn. It's very different. I've never had it before. I'm trying for the first time. Right? 火鸡的肉不感觉柴，没有很硬，放进去绝对满分啊！这摆盘太可以了，这摆盘，这个绝对加分。而且这轮北京队带来的是煎饺，也是我个人非常爱吃的做法，因为煎出来更香嘛。佼佼者是吧？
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用什么弄的这个颜色？菠菜，有菠菜，哎呦，胡萝卜，这怎么调出来？这有点发蓝的颜色呀，这个太厉害了，这个。还有两种颜色合在一起就是这颜色。调色都玩出来了啊！好的，好的，尝一下啊。五颜六色的，哎，这个绝对是色香味，这个色已经有了。香菇猪肉味道掌握的刚好，口感稍微有点。看人家准备的多周到，这饺子吃多了也咸的，赶紧快点。